专守中国年，必须有春联。大家好，我是安乐，我目前位于土耳其首都安卡拉，这是我在土耳其度过的第八个年头。我是周朝飞，我现在在土耳其，这是我在安卡拉过的第一个春节。我叫江一翔，这是我在海外过的第一个中国年。因为项目工程进展的需要，项目现场约有200余中国籍员工，将会在新春佳节之际驻守过年。我们今年是跟姐姐他们一起过年，你放心啊。春节是全球华人的重要节日，寓意着喜庆和团圆。新的一年，我祝愿祖国更加繁荣富强。我在这里祝祖国繁荣昌盛，国运昌盛，福运连绵。祝大家牛年大吉，未来更美好。大家过年好。